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9月24，诗篇69篇13节安尼讲：毋过我受接纳的时，上主啊，我对你祈祷。上帝啊，求你照你丰盛的慈爱，照你真实可靠的拯救来应我。三角来祈祷，照丰盛慈爱，甲真实可靠的拯救来应阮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至大、至权、至圣，有权能通敬畏，守约是慈爱的上帝。主啊，愿因为你的慈爱，要欢喜快乐，因为你有听见阮哀哭的声，你有看见阮的艰苦，你也知阮心神的艰难。主啊，求你照你的慈爱拯救阮。主啊，你的目睭看敬畏你的人，你看顾仰望你的慈爱的人。主啊，世间的艰苦，无法度互阮甲你隔断，地上的困难，无法度互阮离开你。主啊，求你接纳阮对你的祈祷。上帝啊，求你照你丰盛的慈爱，照你真实可靠的拯救来应阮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